大家好，欢迎收听台湾俗谚。今仔日要甲大家介绍的俗谚是：有人兴烧酒，有人兴豆腐。有的人爱啉酒，有的人爱食豆腐。就亲像有的人爱受水，有的人爱爬山。这句俗谚主要是要表达每一个人拢无同款，口味无同，兴趣嘛无同。有一寡父母愿望囡仔将来会当出头天，自细汉就送因去学材艺，毋过煞无考虑到囡仔是毋是对这个物件有趣味，想要栽培囡仔是事上，若是会当照因感觉有趣味的代志来学习，囡仔人学了欢喜，效果嘛会较好。以上，感谢收听。